即使在各类公开场合，两国的军舰还能当表面兄弟，但一旦到了台面下，越南和印尼这两个高度仰仗海上资源的国家，相互间还是摩擦不断。无论是逮捕渔民、炸毁渔船，还是双方正规水面舰艇的相互友好护航，越南和印尼两国都没少干。而在近日，在南海地区，越南和印尼这两个东南亚国家又爆发了一起相当激烈的海上冲突。据印尼海军第一舰队司令部司令尤多马格罗 Yudo Margono 表示，近日一艘编号为 KN213 的越南海警船在海上和印尼海军帕西姆级护卫舰提普达迪号遭遇时发生了一次冲突。从视讯中可以看到，越南海警船在略微调整方向以后，便径直对驻印尼护卫舰的左舷撞了上去。印尼护卫舰因为这次撞击被迫停船，而双方水兵对此事都表现得相当紧张，有些人已经举起步枪相互瞄准，一位印尼水兵还对越南海警船做出了不雅手势。根据印尼海军方的表态，当时提普达迪号护卫舰发现有越南渔船在印尼经济区展开非法捕捞，印尼海军护卫舰便随之准备将其依法扣押。而在扣押过程中，一旁护渔的越南海警船赶到，和印尼海军护卫舰爆发了冲突。不过，据报道，即使越南海警船我舰奉命撞击你舰的举动很英勇无畏，但最后印尼海军还是成功拘捕了在此地非法捕捞的12名越南渔民。从此事的最后结局可以看出，即使海上公务执法人员有用小海警船向对方护卫舰进行撞击的勇气和决心，但如整体实力不足，在面对他国拘捕渔民的行为时，也是有心无力。由此也可看出，即使发展优先顺序往往居于正规海军力量之后，但一支技术专业、装备先进、作风优良的海上公务执法队伍，对任何具备海岸线的国家来说，都是有相当必要性的。注：文章关注我们，每天阅读更多精彩内容。